12月8日上午，谢霆锋微博更新与冯德伦20年前后合照对比一则，附文念年，还隔空艾特冯德伦。照片中上面是20年前两个青涩少年合影，下面是如今两个老友合体认证照。冯德伦露出笑容，谢霆锋还是酷劲十足。网友纷纷感叹：时光荏苒，两位还是昔日美少年。昨日，冯德伦已经在微博晒出与谢霆锋的合照，并附文。风味我来了，好期待看厨神 Chief Nick 出菜。谢霆锋更是转发道：果然是你帅。看来是冯德伦参加了谢霆锋主持的美食综艺风味的录制。谢霆锋冯德伦两人20年的友谊让人羡慕。